这是跑酷，我的是一种挑战性和趣味性的玩法。这是机械动力，能让我的世界物理变丰富的科技模组。当这两个结合在一起，就会变成我们小时候经常看的男生女生向前冲节目。参加这个节目过关的人都可以获得一个大冰箱。所以今天我叫上了我的舰长们来为我参加节目，赢得冰箱。但是用机械动力制作的跑酷，他们好像并没有怎么接触过。为了让他们快速适应，我建造了4个关卡，他们必须经过我自制的4大关卡，我才有信心让他们参加节目，给我赢得冰箱。我操！欢迎来到我的训练馆，我的4位徒弟们。今天我要让你们我要训练你们，帮我去参加土豆舰长向前冲的节目，帮我夺得这个超级大冰箱，好不好？但是呢，我觉得你们没有那个实力，知道吗？你干嘛一直摸我头？谁？我的教助理，帮我教训这个人。这个三明治吗？见识范围伤害，你不要这个。所以呢，我作为你们的师傅，得训练你们了。你们有没有自信？没有。然后呢，我们隆重介绍一下，这是我们的这个超级 master。哎，我头上的东西没了。这里是我们的4大关卡训练关卡。首先，你们得进行我们的第一关，揭晓我们的第一关。哇！第一关是我们的这个叫什么带啊？助理，传送带。走这个传送带，一路过关斩将，跑到那个红色羊毛的位置。我就说你们第一关出师了，好吧？那么呢，怎么直接跑了？这人看来他这个有点三明治落水了。哎呀，刚想夸你，但你怎么？哎呦！首先由我们的超级 master 大师 P 森给你们来一波一次性一命过关，好吧？来展示。你扯淡的吗？真的吗？幸好的是我有轻功水枪瓢。然后我们就到达这里，然后我会到达这里。对，然后我就上来了，很好玩吧？啊，你们学会了吗？那么呢，你们谁先来？你们想派出谁先来？先来一波这个展示啊！那师傅，我不会轻功水上漂啊，师傅。哎，那是比较这是他是大师，你懂吗？就是已经炉火纯青了，肯定会一点不一样的技能。来，你来吧，这个夹心饼干非人类。哇！呀OK， 要来了吗？来了吗？慢慢来，慢慢来。哎，一个跳 ，No。OK， 飞这么快啊！哎 ，No， 什么鬼呀？哎呀，哇！过了。哇！哎呀，可惜了。挑水比赛吗？有点意思。就到我那个位置的时候，你快速往左摁就能落到这边。对了。哇！压缩已经掌握我说的了。压缩包牛逼！加油！哇！就是你们在这的时候跳的时候往左摁，往前往左摁就可以落到。嗨！第一位，他手法太厉害了！虽然第一大徒弟居然过关了，我的天哪！他最后要来了！我的天哪！现在你们越来越牛逼了。现在可以有些人都可以到达这个黑色羊毛这了。耶！哇！恭喜！哦 ，Yes！ 我的徒弟，加油！耶！恭喜！这个签子射向你了，我的徒弟力霸要散。怎么会这样？No！ 起来了，只有我不是男的，也不是。你让我讲，我是大师。哇！啊，不对，要到了！哇！快！加油！哇！操！你看到了吗？二师姐，你的师妹做到了！徒弟们回来吧，徒弟们，你们终于过了我们的第一关唱，现在是我们的第2关跳。不行，这次你们得先去看一下宿舍，我都把宿舍建了，咱去看一下。今天好的夜色也很晚了，那么呢，我们先睡一觉，好吧？保存好体力，你们先睡一觉，好吧？你们随便睡。这里都是我已经打扫干净了，非常的干净，好吧？还消过毒了，好不好？睡觉。师傅就不打扰你们了。关灯啊？怎么不关灯啊，老师？关灯。这是师傅的这个轻功，牛不牛逼？后面你们也可以变得炉火纯青。加油！这真是师傅的隐身啊！
第二天，带着舰长洗漱完后，来到4个关卡面前，继续开始我们的训练。徒弟们，接下来是我们的第2关卡，跳！哇！还是和往例一样，你们得跳到那个红色羊毛的上，好吧？我操！2徒弟直接，我卡了！我操！简单，看到没有？你们的世界炉火纯青都可以浮空了。喂喂！站中间，不要站在。徒弟先斩1小时，5天。哇，不愧是你们的师姐，如此炉火纯青。刚刚还展示了一波异能浮空术，加油！哎 ，no！ 哇，要来了吗？加油！最后一下了。No！ 师姐，我把我打出去了。啥？太坏了，这师姐什么情况？第3关 rap， 反驳我不会单压。第3关 rap， 你们要跳到这个棍子上，然后呢到达红色羊毛处，你们肯定可以做到的，来吧，来20粒，应该很简单了，我不20枚，可以，加油！刘老三看着我，到这位走跳。nice，可以，不愧是成长型。我的4徒弟不愧是成长型，终于做到了。我上不去啊，太怪了。 no， 被那个上面被挤。来，3徒弟 nice 啊，这关非常的容易啊！看来你们对这一关非常的觉得对这一关非常的炉火纯青。来 rap， 大师兄姐有点死了。我命由我不由天，是我是仙，我自己说的才算。哇 ，nice 啊，徒弟们，来回来吧，回来！我们的第4关篮球，来，第4关篮球开门，你们要过掉这一个巨型的摆锤，要到达红色羊毛处。球吗？没事，这个是充气锤，不会打得你们很痛的。来吧！哇哇！我不由天。哦，这这玩意儿太靠运气了。二舅保佑我。加油！哇！太好了，2师姐不是2徒弟，我相信你，我本来我就知道你可以做到了。不错，心平气和，找准时机，跑跳过去，你站着 OK 啊 ，nice 啊！接下来是奖励关，我给你们每个人一个木棍，你们去打他了。一直在打我。 3徒弟，你现在还来得及，重回正道吧。不是，既然已成魔，那就满门抄斩。满门抄斩。徒弟们，现在你们也可以出师了。你们已经成功过掉了我的所有4大关卡，唱跳 rap 篮球。现在我可以让你们去参加世界级比赛。土豆舰长下年中为我夺得大冰箱回来了，你们有没有自信？好不好？自信？可以有，可以有。OK， 徒弟们，可以有随我来吧。我有点想哭啊！你们又出师了，你们不用再回来了。被魔丸打了。去吧，徒弟我们。被你吃了。为师就不送了。等一下，各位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是每周5晚上不拉7点还是8点不一定，反正就是我们这个评书 TV 独家冠名播出的《土豆舰长向前冲》终于开播了。今天我们迎来了4位选手，他们都是来自于非常有名的马铃薯头师傅的旗下的这个弟子们。让我们看看这个传说中的马铃薯师傅能教出怎样牛逼的这个徒儿呢？这个听说啊，马铃薯师傅他旗下的4位徒弟，经过他的精心培训，已经成为非常牛逼的人了，可以非常有信心要拿下我们的这个通傻乎的大冰箱。我的天呐，这是我们的节目冠名专属这品牌的这个通傻乎的大冰箱，非常的牛逼啊！但是参赛的有失败了，也不用灰心啊，我们也是有这个参赛奖励的，可以获得一个土豆1枚，非常的牛逼。对，一个土豆小手办，然后这边还有我们的美食，有这个土豆小汉堡和土豆这个寿司，好吧？太有实力了。那么呢，废话不多说，好吧？是的。那么呢，我们就有请我们的这个第1位选手，来，有请。哇！你好，来！哇，看你的面貌，非常的有对，看来是经常是在那个阳光底下干活的一个人啊。我姓鸭名缩包，好来自177花海。哦，好的。本次你有没有信心拿到我们的通撒呼啦大冰箱呢？
这个大冰箱啊，它长得有点丑了，可以退赛。不是什么意思啊？这是我们联名的好吗？好吧，不要说好吧。那么呢，来，请向前一步，请听我们口令，好吧？然后呢，你就可以进行这个比赛了。来吧，来吧！土豆舰长向前冲，请听口令 ：3、2、1。Go！ 好，哎，这是一个回转寿司的圆，上面有苹果小汉堡，不是苹果小寿司的寿司。然后第二关是个米其林啊，米其林盘子。他到达了这个3个盘子，接下来就是第3关的开头。他如果跑上去了，第3关他做到了，危险的大摆锤啊 ！Nice 啊！我们在危险的区域标上了颜色。哇！哎，他成功过了。哇！我们的旋转木马关。不愧是马铃薯旗下大弟子啊！天哪！可以。他很快就要到达我们的第5关了。No， 他失败了。哎呀，太可惜了。那么接下来要参赛的比赛选手呢，是我们马铃薯旗下的大弟子第二啊。那么让我们比赛选手上台。不要拿着，怎么还有刀呢？这位选手，你怎么可以带刀进场呢？相信你看刚刚的这个，也不知道是不是你的师姐，或者说陌生人也好啊，陌生人也罢，刚刚的表现已经让你的简单的了解了赛道的情况，是否有信心呢？通关呢？我们的这个选手有点紧张啊，是不是第一次上台啊？啊？他可能是有点嗓子不好，嗓子发炎了。没关系，那就不逼问你了，好吧？我们可以直接开始挑战了啊！听口令来吧。我们跑得好的算花开富贵的，跑不好的算马铃薯的。什么？对呀！土豆舰长向前冲，请听口令 ：3、2、1 ，Go！ 对，选手已经快速的上前了。我的天哪！对，他很快的过了第1关，第2关也是一个不是很看来不比我们的那个旗下大弟子不比他差呀！我的天哪！第3关是大摆锤啊，很多人在这里应该是有这个要求。我的天哪！一个小 boss 了，哎，他是不是跳过了第一个？可惜，太难了。OK 啊，刚刚我们这个第2位选手在第2个大摆锤那块明显受到了一些影响，他的这个英勇以及他的这个速度，让我感觉到他基本功的实力，好吗？接下来让我们有请这个马铃薯大师傅下的第3位啊。OK， 让我有请我们第3位来吧。你好，请问这个，请你自我介绍一下，这个比如说来自哪里呀之类的。我姓傅，名桂花哈。好的，桂花。听说你是马铃薯旗下邪魔歪道的大弟子，非常的邪恶。听说你是魔丸了，魔丸那说明非常牛逼啊。你为什么一直对着我吼呢？摸一摸猥亵是吗？来，你有什么话要说吗？这位花开富贵选手，都去关注评属室啊！都去关注评属室啊！你说的是那个著名的评属室怪谈吗？我也有在看啊！哇！那么呢，有请我们的花开富贵选手，请站在我们的准备区域，好吧 ？OK 啊！土豆记得向前冲，请听口令：3、2、1 ，Go！ 加油！明智加油！可以，他已经哇！过了我们的1关寿司。轻易做到了别人做不到的事情。我的天哪！欧文来到了他的上一个世界陨落的地方，对的，我相信他肯定可以的。可以，他成功过我的天哪！旋转木马一个奖励关，它整体是很简单的，只需要好好的站在平台上。No！ 逃太可惜了。哎，真是可惜啊！我们的这个魔丸选手，我的天哪啊！是的，他在旋转木马的时候没有这个抓准。接下来，让我们有请他的师妹，也是我们这个本节目中最后一位嘉宾，也是我们这个传说中的马铃薯师傅的最后一个小师妹，让我们掌声有请。掌声有请。你好，这个你们好，你好，这个请自我介绍一下，包括你的名字，还有你的这个家乡一类的。我叫0813杠 T， 然后来自一个我来自我妈，来自他妈。好的，你刚刚在这个观赏台观战了你前几位师姐的表现，请问你对此有什么想法吗？
他们好厉害，我感觉我第一关我都过不去。我相信你可以继承你3位师姐的意志的，你有没有自信？压力好大。有没有自信？没有。没事的，我已经感受到你师姐的对你的爱戴了，加油！那么请上准备区域吧，土豆介绍向前冲，请听口令 ，3、2、1。Go！ 好的，这时候开始向前冲了，来到我们的第一关的寿司区。OK， 哇哇哇哇哇！成功过了。No no no！ 哎呀，我的天哪！